好，我是小杨。这条视频是我冒着被南哥打的危险拍的，拍完他要打我的那替我上前啊！我偷偷的告诉他，今天南哥搁办公室睡着了。你能想象一个200多斤的人睡觉打呼噜磨牙还说梦话吗？你不知道气死我了！睡着了还给人家打着电话，用普通话跟人家说的，也不知道是给人家哪个小姑娘打的电话，这我都不深究了啊。他那个呼噜声我都学不来，不离睡觉的时候我都提前睡，不提前睡他睡了我都睡不着了。还有磨牙这儿。能听见我磨牙那个声音不？他那个磨牙清响的很，你知道不？我离他多远我都能听见，尤其是做梦还带动作，要不是咋了？是我又想洗碗又想笑，我都赶紧跑出来了。这会儿他睡醒了，搁这喝着茶呢。再问问他，到底他还记不记得他磨牙打呼噜还有照劲？南哥，你睡觉啥玩意儿你自己知道不？我不知道，你知道吗？谁都没有你知道的清楚。那我也知道不清楚，毕竟我前头还有好几个嘞呀。你还可以了。你睡觉你跟我说打呼噜不？谁睡觉知道自己打呼噜啊？都是你给我说的没我打呼噜。磨牙不？你说磨都磨，我也不知道。你刚才搁梦里好像还跟人打架了，你跟谁打架了？你知道我梦里还跟人打架。给你拿手机，我给你说说你听着。前两天叫谁？我正好认识，我正好认识谁吗？我跟你说。谁给的？你吧。你这是磨牙，还有啊，不知道有什么。你这给别人的菜药，看得着就。别跟人跟有病。都知道，都知道，你不信你问那不是？那不是那把人打呼噜了不？打呼噜了不？那把咱打呼噜了，你我说说。正常反应，这是。天啊！你不知道说你打呼噜，这不是我私自说的啊。那是累了啊。那把手给叫上，是不是？咋说？你给我说说。你不相信我，你再相信那味儿，不是我。要不然放了，滚出去这俩。这恼羞成怒。滚出去。